之后呢，那有一个 plan 啊，有一个 program 当时这比较这一个小动作下面的这些东西，那但 plan 就是比较一个上层的规划啊。那当然，大脑里面用到的这相关于这个认知跟行动啊，它占的这个位置就会大一点哈。最后这个 conceptual 观念 conceptual level 那用到的这个不管是视觉啊这些用听觉啊或者是各种触觉啊用到比较大，所以基本上在这个 map 里面呢是这么样的一个这个这个分配这样的 allocation 啊。好，那我们这样大概就知道了 IO 啊还有一些这些关系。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哈，这个其实跟刚刚差不多了哈，就是这个我从这个sensory 在左右倒过来，从 sensory 哈到这个poly model 的这个全部连接起来哈，到输出哈，在这个整个环境里面呢，它是有一个 cycle 的哈，就是大脑皮质认知跟动作的这一个 cycle， 就刚刚看到那个是其实可以有一个这种关系在那里哈。那这个关系呢，其实它都跟什么有关？那刚刚我看是好像分开的器官，分开来到这。都其实都跟我们这个其实前面哈有还有好多个东西啊，整个认知前面前额叶啊都跟前额叶好像有些关系哈。那这里还有一些哈，我们不讲了哈。这个杏仁核哈，杏仁核是什么？杏仁核就是刘邦被刺激的那个第一个东西哈，那小小的那个是杏仁核哈，就是你直觉反应啊，要生存有关的哈。这个我要怎么着？我要反抗还是要逃还是要什么？那是第一个就是这个第一个。这个就任何生物都有好，那这个哺乳类生物都有好，那个海马回是记忆的好，那这个视丘啊，还有这些，那这些我想就不去谈它好，那这些很多跟生物有关，它通通会汇集到我前额这里判断啊，那判断，那有些人会直接有反应的，有些人会做判断啊，大概可以看成这个样子啊，那 output 的时候呢？那前额判断好以后呢 ，output 就要出去了。刚刚前面是我们 input 进来哈，然后前额判断哈，那 output 出去的时候呢，就判断好以后就看要往哪。那判断之后，那有很多线路是怎么样？有的是要变成语言，我要去讲话，然后再处理哈。那有一些是这个所以它有各种不同的这个 association 的 cortex 在那里哈，的 action 在这边。然后有很多是从这个 basal 概念这叫基底核了哈，有的时候动作要通过小脑哈，这些小脑还有海马回有记忆有关的哈，记忆里面有的东西，短暂记忆、长期记忆哈，这个都还有工作记忆，这些东西最后下来在哪里？从我脊椎下来变成我的动作啊，各种动。那动作它还有另外比较复杂的连接啊，从动作到从视觉啊到这个，我们这里就不去谈了，几种网络形态不去谈它，但基本上大脑它处理的形式是这个样子哈。那这个叫锥状系统，就一堆的等一堆神经，它这个传导系统一堆路径，就网络路径等于光纤啊，一堆的在然后脊椎这边下来，好在后脑这边啊。OK， 好，那这个我就不来看。这两个其实跟刚刚的我就先跳过去了哈。那整个这个brain 哈，其实大脑其实它是很有弹性的。刚刚我稍微提到，这两个例子我刚才都提过了哈，像这个音乐家哈，他的脑的这个功能分配跟一般不一样哈。伦敦的这个计程车司机啊，他们都开的越久，然后也不太一样哈。那所以基本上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你越努力学习你的这个 brain gain 就越好，而且是长期的，甚至于另外一个例子我们常常会把这个去世的人他的脑拿来分析。那有一个例子是在一个修道院里面，那有很多修女年纪很大，都八九十岁，其实我们学校大家知不知道，后面有一个修女院，有好几位在校园里面艺术学院对面，有很多年纪很大的修女，当然不是研究我们这个，然后就 有一个虽然发觉这个那修女也跟人一样嘛，很多有些修女是这个很认真学习的哈，什么都会学哈。那有的修女就年纪大，就坐在那里就不动哈。那这个那所以跟这个大部分人一样，都会很多人都会老人失智症哈。年纪大了以后，说八十岁以上的人老人失智症的比例还蛮高的哈。那老人失智症都是脑某些地方都多巴胺缺了，有类淀粉沉积哈，大概。所以你不用管它，就是脑袋某个地方你可以看出来它有失智症的现象哈。可是
后来他们等到这些修女去世以后，再 做一个这个研究哈，发觉有些人他的有失智症哈，就他里面有很多内淀粉沉积，那个就该这个有阿兹海默症的那个地方哈，是没错，他是 physical 上是有，可他生活上完全看不出来。那也就表他，你越积极的，你的个性、你的态度哈，你的学习哈，是影响到这个，所以大家不要想提早退休哈，提早退休的结果是会蛮惨的哈。这个，因为现在人身体可以活很久的，可是你的这个你的脑袋哈，这个，所以基本上这个，所以基本上 study 啊或 least brain gain 哈，能让你的这个更这个更活跃哈。那这个脑的这个网络系统哈，当然是 adaptive nonlinear self organization 啊。那这个如果有兴趣，同样是可以到 YouTube 上去看看我们介绍。那后面这要知道比较多一点那个所谓的元件哈，才比较了解哈。好，那我们现在再来最后一个 topic， 就是大家看左右脑的了哈。那大家都对左右脑，大家很多都很有兴趣啊。但左右脑有没有什么差别呢？有一些差别哈。那跟它跟处理跟位置有关哈。那这个是我们你可以看眼睛在前面，所以这个图的前面啊，这个上面哈是这个眼睛的，那后面是枕叶哈。那所以它最后面都是处理视觉，这右眼的经过神经系统，经过这个，它我从上面看，那中间再把它切开来哈。所以左右脑中间是一堆这个连结哈。等下我们讲脑裂了哈，这个胼胝体，这叫胼胝体哈，这个连结起来的哈，就是因为它这个圆形的中间是连在一起哈。那叫 corpus callosum 哈，这 corpus callosum 就是胼胝体把它连接起来的，左右脑连接，等于好多好多的这个神经细胞，这个左脑右脑透过这个连接。那我左眼看到投射到右眼，右眼看到投射到左边的视野哈，这是左边的visual 的field 里面去哈。那通常哈，所以左边的左半球哈，就左脑这里在处理什么？处理分析语言啊，然后当管。我们大家这个下面这个大家就尝试啊，左脑管右手右脚，对，右脑管左手左脚哈。然后呢，左脑还管这个 time sequence 啊，主要是语言分析跟 time sequence 的部分是左脑的。那右脑管什么？右脑管这个艺术空间哈，就是说，比如还有音乐啊这部分，就是说global 啊，就空间的这些哈，还有认脸啊，视觉我认脸，脸也是个艺术，就是视觉的这个部分哈。然后比较视觉特别特效哈，这个。音乐哈，还有这个一些情绪啊，情绪的幽默哈，这个那这些属于艺术啊，或是这类的属于右脑。那左脑是语言跟这个分析哈，是左脑。那是不是每个人都不一样呢？其实要有一个比例的哈。所以大家怎么再看一次？左脑大概数学啊、语言啊、科学啊、写作、逻辑哈。那右脑那是跳舞哈，跳舞是碳，是这个艺术，对，这个比如雕塑哈，这个。你们欣赏这个艺术哈，音乐欣赏音乐哈，还有一些这个认知是这个后面哈认知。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哈，这个是左脑哈，那左脑左边是前面，右边是后面哈。那这个图比较复杂一点哈，那但是基本上哈，我们先把这个整个这个比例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哈。大部分的人哈是这个Left brain dominate 就以左脑来左脑右脑里面一定有一个是优势脑，就优势比较强势的，大部分人是左脑是优势，95%的用右手的人左脑是优势，所以你主要是用右手的话呢，你大概就是左脑优势，所以用右手的人有5%的人是右脑优势。那60%-70%用左手的人，左投手啊，左投手不见得是右脑有优势，就60%-70%的这个用左脑，用左手的人呢，他也是这个左脑优势，所以大部分人都是左脑优势，少数人是右脑优势。所以以左脑优，所以我们现在这个现在接下来看两个图啊，就是以左脑优势来看，如果是右脑优势的话，倒过来啊，就是这左右脑的这个就倒过来啊，所以大部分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刚才看到左脑是逻辑啊什么哈，那基本上大概你看到我不详细谈这个，大家有兴趣大家可以把这个去 trace 一下哈。那因为左脑主要是管这个逻辑语言分析啊，所以不管你看到的这些哈，你看到的眼睛看到的这边后面看到的哈，然后大家都会语言的话，或者听到的这个声音啊，语言的处理哈 ，spelling 哈，这个都在左脑这边来处理。那左脑处理以后呢，那变成符号哈，然后这个那前那这个
当然前额叶做比较高级的，说你要这个想象。